贱女人，真没想到，你也会沦落到如此地步。贱男人，你别忘了，虽然我被打入冷宫，但我还是皇上的妃子。就算是弃妇吧，也是皇上来处置我，也轮不到你来教育我。你擅闯后宫，该当何罪啊？风昭仪，什么时候你也变成泼妇了？我让你们欺负我就不是泼妇了。皇上欺负我也就算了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你，他真把你害成这样了？管得着吗你？他这样狠毒的待你，你还对他死心塌地，你真是活该。哼！拿去养着点你的小命吧。想加害我，杀人灭口啊！你的死活与我有何相干？就你现在这样子，值得谁来加害于你？哼！收起你的假慈悲吧。要不是因为上次见到你，我也不会被打入冷宫。在那冷宫，总比天天伺候那个暴君强吧？妙莲，听我的，还是想个办法尽早离开吧，要不然，你迟早会死在这儿的。你当我想在这儿啊？我要是能离开，我早走了，这辈子都不回来。我会想办法的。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，我可找到你了。外面风大，咱们回去吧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三王爷送的药，不知道是害我的还是救我的。三王爷给的药，咱们还是扔了吧，免得惹祸上身。我都已经被打入冷宫了，还有什么可怕的？脑袋掉了不过碗大个疤。海带呀海带，海带呀海带！啊！我输了。娘娘，这是你的吧？把门打开。娘娘，开饭喽！公公留步。哼，娘娘，还有什么吩咐啊？公公，您辛苦了。我有个小礼物想送给你。哎呦，娘娘，有什么吩咐，您尽管说。那就麻烦公公送一车炭过来，事情办成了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好，谢谢娘娘，奴才这就去办。娘娘，这是皇上上次给你的簪子，价值连城，送他糟蹋了。这怎么叫糟蹋呢？这叫物尽其用。一个簪子换一车炭，够娘娘过一冬了。胡说！皇上那么宠爱我们娘娘，说不定哪天就带我们娘娘回宫了。柳儿姑娘，你在这冷宫与世隔绝呀，宫里可来了一位波斯美人巴尔仙，皇上一见倾心不已呀，立刻封她为昭仪，住到朝阳宫了。所以呀，你们在这冷宫的日子还长着呢。走。娘娘，您就打算一直这样破罐子破摔啊？要不然呢？你以为我还想重新得到皇上的心吗？宫里的女人少了皇上的宠爱，那就什么都不是了，谁都会看不起你，而且你的亲人都不能来看你，所以才要找机会离开这个地方。你想说什么你就说。娘娘，出宫的女人，除了去安堂静养，就是在家庙，一辈子都不能外出。以后的几十年也只能青灯古佛常伴，这跟出家了有什么区别？那也比在皇宫强啊！每天受人欺负，勾心斗角的。哎，听郭公公说那个巴尔辛，他住进了朝阳宫，而且还晋封了昭仪。陈昭仪是因为得了龙种才得以晋封的。看来这个巴美人比陈昭仪还有心计。
她一来就当了昭仪，肯定是个绝代美人。听说皇宫后天有大宴，看来就是为了庆祝八美人进封的。有大宴，那我们也去参加吧，顺便看看皇帝的波斯猫长什么样。凭什么这个波斯女人刚来了就当了昭仪？刚走了一个冯昭仪，又来了一个八昭仪，真是走了狼又来了豹。姐姐，这个八昭仪现在皇上很宠她呢。想当初皇上不是也很宠冯昭仪吗？可是现在呢，还不是被打入冷宫了？这种事情宫里多了，快点，日子长了你们就懂了。停，走。哎，那不是冯昭仪吗？哎，妹妹，既然来了，又何必匆匆离开呢？哼，互怕互。参见各位娘娘，参见陈昭仪。你可是去恭喜皇上的？是啊，妹妹命苦，反正也没有几天好活的了，自己知道不可以再伺候皇上，也就死心了。不过在恭喜皇上之前，倒是要先恭喜姐姐啊！啊，为何恭喜本宫啊？姐姐你怀有龙种，身子不方便，就把皇上让给其他女人去侍寝，这样不是给姐姐分担负担了吗？就可以安心养胎了呀。那倒是。如果八昭仪运气好的话，应该很快也会有龙种吧？这样姐姐们又可以为她去分担。哎呀，真是姐妹情深呢。本宫无法侍寝皇上，想必妹妹也没有这个机会吧？同病相怜之人，又何必在这儿？不，妹妹跟姐姐可不是同病相怜。姐姐你有龙种，妹妹有什么呀？什么都没有。哎呀，再加上我这身绝症，在皇上的眼里，我早就什么都不是了。妹妹也不必绝望，说不定皇上哪天又回心转意了呢。往事不要再提，过去已是风雨。姐姐妹妹们，你们玩啊，我先走了。啦啦啦啦啦啦。册封昭仪一般会庆祝3到4天呢。哦，哎，怎么没人通报？娘娘，你等我啊。